哎，金爷，哎，金爷，爷爷你好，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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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回来，到对面的楼上把山丹花、野百合叫来，陪大爷我喝酒。是，掌柜的过来。我问你，楼子里共有多少姑娘？不下七八十个吧。好，全给我包起来候着，一会儿陪老爷我赏花。是。掌柜的，爷，你有啥吩咐？我要的燕窝鱼翅必须是店里多年珍藏的。哎，是是。我要的白酒要纯要老，必须是百年以上的。哎，好好。我要的鸡鸭鱼进厨房前必须是活蹦乱跳的。这边要的牛羊驴肉要在活牲口身上一片一片的割，必须是嗷嗷大叫的。我要的鲈鱼片要仔细的刮，一根毛刺都不能有。我要的烤鹌鹑要过泥，一撮毛也不许掉。走吧，阿七爷。爷，来，坐坐坐。哎呀，这位大爷，这位大爷，富太爷，喝点酒啊，喝点酒。来人呐，把这三个小子给我抽揍一顿。两个小白脸儿打坏了怪可惜的，跑了就跑了吧，这个胖子可不能放他走。哟呵，这小子功夫还不错啊。快来来来来来来，拉过来我瞧瞧。我提醒你，我可是朝廷命官，我早就瞧出来喽。怎么的，你服不服啊？我不服。不服好啊，来啊，拉下去慢慢收拾，多攒求饶了再拉回来见我。是，我服了。你小子行啊啊，光棍不吃眼前亏呀你啊啊，你小子是个人物，大营里来的吧？和珅这小子进城了吧？他是何等样人，怎么会到这种地方来？和珅这小子要敢来，我也照打不误啊。怎么，你还以为我吹牛？皇室宗亲，往事如烟呐。金大爷，我祖上随太祖爷定过满洲，为世祖爷打过天下，算起来也算是一家子铁帽王啊。后来这铁帽子丢了，迁到这兰州城，从此呢，我们不问正事，只管吃喝玩乐。哎呀，不管怎么说，我们也是爱新觉罗的子孙呐，啊，这血浓于水，懂吗？懂。你是哪个旗的？满洲正红旗。哦，正红旗呀。是的。哎呦，啊，这巧了啊！这老一辈子
就没跟你说过这齐内的事儿啊？您是见了老主子该怎么着啊？啊，规矩都忘了？奴才给老主子请安，请恕奴才有眼无珠。这就对了。就算我当街要饭，和珅他认出来了，也得下轿给我磕头啊。那是。那两个小白脸一打起架来，我就看出来了。女的，我不为难他们。可你呢？你小子是个人物，早晚大有前程啊！啊！可是我不能坏了规矩，我得罚你，让你小子知道疼。主子饶了奴才吧。敢跟主子当堂叫板啊？哎，他和珅来说情也不行。来啊，在送兰州大牢，传我的话，尿桶边给我锁3年再说。哎呀，主子你不能这样。主子走。哎，掌柜的。哎，金爷，把这前面都给我收拾好了啊。哎，钱呢到大牢朝那小子要去啊。来啊，上酒上菜，咱们开喝呀。啊，哈哈哈哈哈哈。